常规说北风来了，海鲈进西江了。今天我们买了沙子，还有泥鳅，下两副延长钓，看一下有什么大货。今天沙子都这么大，希望能够得到海鲈。出发，输掉了。哎，海螺！哎呀，这个海螺，哎，还活！这大活，漂亮！小海螺夹了。跳去，小小奶枪，收了一盘，鱼货不多，我们继续第二盘，跳去。上翘嘴，这边翘嘴多。挖的就是这种大鱼球，然后沙子，又有一条。疯了，翘卷，然后海螺，人家大海螺只有小海螺，翘卷还有几条了，这条在本地来说算个头大了，我们下期见。